各位同学好。那前几天有跟大家分享一个聪新老师录的影片，教大家如何播放电子书的时候，声音能够送到学生端的设备，能够听到电子书的声音。那陆陆续续听到一些老师有反映一些状况，就是电子书的声音出去了，可是我的麦克风没声音了。那这个其实不需要另外再透过手机或平板或是第二台电脑来处理声音的部分，我们单独原本的电脑就是一样可以操作了哈。那稍微说明一下怎么做。一样，我们先按照之前吕聪贤老师影片中教大家的方法，先发起会议。好，发起会议之后，我们要先离开退出通话不要结束会议退出。退出了之后，重新加入。重新加入的时候，选择分享荧幕画面，然后选择整个画面音讯要勾然后分享注意哦，在我按下去分享的时候，我目前的音效状态就会变成被消音了，变成静音的状态。那目前我是能够有声音的状态，对不对？看一下这个右下角的耳机视窗好，我按一下分享。那我现在打开音效之后才会有声音出来。当我刚才按下分享的时候，有没有发现右下角这个地方立刻就被静音了？所以你要先点一下让它打开。除了这边要打开之外，还有另外一个状况，就是你的麦克风一样声音会出不去。那再按右下角的音效录制，在麦克风的内容里头，接听的标签里头，聆听此装置的勾勾也要勾。这个勾勾没勾的话，你刚才只有把静音取消，改成有声音的状态下，我按下套用之后，这个勾勾没勾，一样声音又没了。好，装置的状态下，这个勾有勾起来的情况下，你的麦克风声音才可以同时一样输出。两个地方，第一个地方就是你照着影片中的做法分享了你的电子书视窗时。但是呢，这个当下你的系统音效被静音了，要记得开启把叉叉的状态取消掉，解除掉。那解除掉之后，在音效的图示上面按右键音效，然后录制麦克风内容接听，把聆听此装置的勾勾勾起来。这两个地方注意到，你的电子书跟麦克风的声音就可以同时经过 Meet 送到学生端去。好，那我现在开启我的手机我讲话的声音可以透过手机，然后送到学生端。这是我另外一个加入会议的装置就是模拟学生的设备。那同时我来播放电子书。在晨光中，小树苗发了芽。除了电子书的声音在播放之外，我讲话的声音也是可以同时出来的。希望自己快快长大。好，所以这就是同时让电子书还有就是我们的麦克风声音可以同时送出到学生端。然后记得你的 Meet 画面分享出去之后呢，记得就是音效设定还有聆听此装置这两个部分要做。以上。